社会大爷目空一切地走进银行，刚进门便掏出手枪逐一击毙安保人员。由于事发突然，对方也是一脸蒙圈，而面对安保的迅速反击，李大爷连眉毛都不会皱一下，可谓是泰山崩于前而面不改色。借助护甲的超能力，李大爷很快就闯入银行的保险库，拿出指定的保险箱，里面赫然藏着大量的现金。可李大爷绝不是贪图富贵之人，他此行的真正目的却是藏在更深处的一枚银币。顺利拿到银币，就准备按原路返回。4名安保的合力输出被大爷硬生生的接下，这一幕吓得安保尿不湿都尿湿了。此时操控大爷的幕后黑手已经在车里恭候多时。当男人扯下项链的那一刻，大爷犹如断了线的木偶瞬间死去，最后银币也落入幕后之人手中。但这枚银币可是冰莲祸结的圣物，相传信奉耶稣的12门徒中的犹大，为了区区30枚银币，竟不惜出卖了自己的老大耶哥，导致耶哥被罗马人钉在了十字架上受尽酷刑。结果耶哥不但没有责怪犹大，反倒宽恕了所有人。懊悔自责的犹大经受不住心理压力，选择上吊自尽，而出卖耶哥换来的30枚银币也散落到人世间。但凡得到银币的人都会遭到无尽的诅咒，可一旦集齐30枚银币，将会获得无穷的力量。自从银币现世以后，怪事便频繁发生。众目睽睽之下，在小镇的农场里，一头公牛竟诞下一名足月的男婴，此等震撼远比公鸡下蛋还要诡异。得知消息，镇长大山闻讯而来。当看到婴儿后，大山也是丈二的和尚摸不着头脑，唯一的办法就是封锁消息的蔓延。随后找到镇上的神父胡子哥求助，而胡子哥反复观看过当时的视频后，认为孩子是被人狸猫换太子掉了包，但因为没有实质的证据，镇长准备从孩子的来源入手。经过群众提供的线索，大山和兽医翠花赶到校花家里家访，但校花父亲的脾气沾火就着，听到大山诬陷女儿未婚先孕，立刻就要请大山吃馒头炖肉。看到大战在即，校花居然被吓尿了。可事实是女人真的怀孕了，同时也证明她不是幼年牛魔王的生产商。就在两人苦思无果时，教堂响起了钟声，镇上有名的盖溜子将婴儿带到了钟楼上。见胡子哥和警察赶来，盖溜子威胁他们再上前一步就请大家吃牛排，并说他是祸端的起源，必须根除。最后还是翠花连哄带骗将孩子抱了回来。可接下来盖溜子却对神父说出了意味深长的话：“Mírame bien, padre, esto lo hago por usted, para que Dios perdone sus pecados。”翠花在盖溜子的身边发现了一本圣经和一枚银币，但对方根本就不识字，要圣经又有什么用？也就在此时，大胡子神父赶来询问有何发现。翠花下意识地将东西藏到身后，想必是刚才盖溜子临死的话让翠花起了疑心。可怪事还不仅于此，出生刚1个星期的牛魔王像吃了什么科技与狠活的食品一般，竟然快速成长得与成人大小无异。